妹及 YouTuber 莫彩希与老公 Aiden 十分热爱台湾，经常拍摄在台美两地的生活影片，吸引破百万粉丝订阅频道。日前两人更新影片透露，自从2018年结婚后，并没有很认真的考虑生小孩，只是很开心的享受两人世界。夫妻俩总会回避相关问题，坦言还没准备好做出这么重大的决定，承担这么大的责任。直到2022年底，两人开始萌生组建家庭的想法，随后在今年4月25日透过验孕棒证实的怀孕喜讯，当下莫彩希忍不住感动流泪， Aiden 也激动的抱紧了妻子。两人推算受孕时间后，发现那段期间都在台湾，因此笑称肚子里的宝宝是台湾制造的。夫妻俩透露宝宝目前很健康，更公开了宝宝的小名为波霸。预产期则是今年12月，大批粉丝纷纷留言恭喜，直呼迫不及待想看到一家三口合体拍片啦。